绑着小小的红色发带，穿着印有童话图案的肚兜，小朋友身上还背着自己做的可爱小火车车厢，在人来人往的新竹高铁站里表演客家歌谣，可爱又活泼的模样，把来往的旅客心都融化了一半。新竹县横山国小为了宣传横山的美好，也希望培养小朋友的表演自信，把学校里的 Star Girl 表演团队拉到新竹高铁站来个快闪演出，给旅客不一样的艺文惊喜。我们今天是因为我们希望说偏乡的孩子能够走出校园，然后学习服务学习，而且我们今天传达的主题就是我们的 HAKKA 哈克浩克这个主题哈，就是希望用客家的元素，然后搭配我们这个主题，然后让孩子到这边人潮比较多的地方来做一个展现，一方面可以增进他们的展能，那也让他们学习快乐自信的一种精神。为了这个表演，学生跟老师们可是下了不少苦功，因为要在人潮鼎盛的新竹高铁里表演，内容又是要宣传客家文化，宣传横山乡的特色，事前练习没有做到十足的把握是不行的。小朋友大概花了一个月的时间，那我们都是利用社团时间在练习，对，小朋友都非常的认真，因为他们知道自己是客家的小朋友，希望来跟外地的大朋友们一起来分享我们横山的特色。扇子舞、采茶舞还有水果歌，横山乡不只有丰富的特产，还有浓厚的客家文化，这些都融入在小朋友的表演当中。能够在高铁站里表演，孩子们感到的不只是兴奋，还有期待，希望透过舞蹈表演告诉大家新竹县横山乡有什么特色。感觉就是我们练习很久可以展现出来给大家看。那还有什么样子的感觉？来到这里会不会有什么特别兴奋，或者是特别期待的？有点紧张，又有点兴奋。我们今天带来的是客家的表演，然后我们是从新竹县的横山乡来的。我觉得在这里表演很开心。然后我们练习的也很久，短暂的快闪演出，学生来去如风，有机会能够看到学生表演的旅客真的非常幸运，看不到的就只好自己到新竹县横山乡走一走，才能够感受到横山乡热情浓厚的客家文化。开播新竹林彦斌采访报道。